皮肤多的宝子，这下有福了。就是前阵子出的这个动作，四肢鼓掌讲真的有点过于抽象了。但这并不是重点。现在请注意听我做动作的声音。然后我们再换上蛋仔最便宜的龙魂战神，仔细听，两者有什么不同？你发现了吗？当我们换上不同材质的皮肤，就能听到不同的音效。比如换上绝版联动红小豆，有点像竹棍的声音，很合理，对吧？超然新角色林野老师，教师状态下就是普通鞋子的声音，但摇滚形态下，我了个豆啊！刚毅这也太细节了吧！接下来是刚返场的水波蛋。虽然水波蛋没有腿，但刚毅还是给他加上了水晃动的声音啊，听起来感觉好助眠啊。那么冰雪赛季的至臻皮呢？